我长时间为台湾从事政治活动已经非常长的时间了。如果政治把它定义成服务众人之事，其实我已经服务非常长的时间了。但是我的确不是大家所熟悉的一个政治人物哈。所以最近呢，民进党有国民党内有一些谣言说，如果张亚中如果当选的话呢，可能对于2022年的选举是非常不利的哈。但是我的看法可能并不是这个样子。我想从我这一次出来参选以后，你可以看到整个民调是非常高。当然他们说我是深蓝的，可是你注意看所有的我参加网络节目里面，其实你底下留言的，我觉得很多的都是年轻人。嗯，就是换句话说，支持是非常多的。嗯，那这代表什么？就是说你也知道，在地方市长的选举的时候，其实我们现在中国国民党能够给人家地方首长的资源已经是非常少了，都靠他自己在地方的努力哈。但是如果这个中国国民党的形象好的话，对于县市长选举是会非常有帮助的。如果形象很差的话呢，当然会影响他的选举。好，问题就来了，那从我这一次参选以后得到很多人的支持，还有很多人认为说，如果张亚中你当选国民党的主席，我愿意加入中国国民党。就简单来讲，就是说我如果真的当选中国国民党主席以后，我觉得他其实对于中国国民党在外面的形象会有相当大的提升的，从我的民调可以看得出来。而我这个形象呢，一定有助于提升各个参选议员他们的一些未来的一些表现。所以简单来讲，我如果当选国民党主席，一定是对于地方县市首长的议员应该会有更大的帮助的。嗯，再加上我基本上我不会有什么派系，然后我也没有所谓的一些所谓的家族利益可以被攻击的，所以我一定是把国民党的人才全部找过来为他们做贡献。那您刚刚讲的就是说和侯友宜、卢秀燕，其实他不是，我觉得不是所谓得罪深蓝，而是在这个过程中，因为他要选个市长，他基本上大家都是党内的同志嘛，你站在谁那边，大家对对方都不好，都不好看。而且台北、新北市跟台中市都是一个非常大的一个城市，在这种情况下，他们某种看法不表态，基本上就是尊重每一个候选人，倒并不是说是因为得罪深蓝了。我觉得做一个，那支持我的不见得只有深蓝嘛，如果只有深蓝，我绝对当选不了的，一定很多人也支持我。所以我的看法说，他们更在一种希望将来能够执政，取得一个更多人支持，或者对他未来2022年选举不要引申太多的不必要的一些纷扰。再加上也许我站在我自己的角度来讲，张老师的主张其实也都非常好嘛，对国民党只有好处没有坏处啊。他在这个情况下，如果他也有理念，他为什么不支持我呢？嗯，那当然其他人跟他有一些人际关系，大家一些渊源在，我觉得在这种情况下他也会受一些人情的压力。但是最好的方法就是基本上保持一个适度对每个参选的一个尊重。我相信现在很多国民党的领导人大概也是持这种态度，那当然有一些少数的人会出来表态，那我想我也尊重他们嘛，就基本上每个人都有一些人情的爱好啊。嗯，好，那我觉得这东西都相互能够理解的。好，可是凯翔，我们好像都不这么看，我们觉得是不是跟张老师的两岸论述有点关系，所以引起这个基层包括了很多他们有恐中的问题啊，所以开始跳脚开始运作。不会啊，你想想看，我们刚刚不是谈到联务的问题吗？假如今天我的主张，你认为我希望结束敌对状态，创造两岸和平，追求和平，这有什么不对呢？这个什么好恐怖的呢？而且我的主张里面是，如果张亚中去跟北京签的和平备忘录，回来以后第一阶段所有党员要公投啊，你不要担心啊，党员做最后的决定啊。而且今天我们刚刚也谈到了，由于两岸这样的敌对，莲雾出去有问题，凤梨出去有问题，两岸之间台商在大陆怎么办？国民党如果能够在这些问题上，我们国民党现在再也当然不可能跟北京签和平协议，但是国民党可以跟北京签一个和平的意向书，就是我中国国民党现在愿意跟你表达和平的意向，将来有一天我在2024年我执政以后，这个和平的意向书就可以变成一个和平协议。那和平协议我也主张了，将来跟北京签了和平协议回来以后，一定要经过台湾2300万人的公投啊，因为人民的意志是最重要的一个意志啊，我们不能够说国民党签完回来就算数啊。所以在我们所做的任何思考来讲，张老师帮大家做第一段，为什么帮大家做第一段呢？因为我有完整的知识跟论述，而我长时间跟北京有相当程度的互动，我了解他们在想什么，他们也了解我们需要什么，大家能够理性坐下来讨论。你要知道，坐下来讨论毕竟就是一件好事情，谈不谈得下来是需要大家共同的努力。但是在这个过程中，请问一下，我又不是现在主张一个所谓的统一备忘录，嗯，我现在主张是和平备忘录，嗯，和平跟将来走向统一中间还有一段距离。那为什么是和平备忘录呢？因为现在两岸还是敌对的嘛。
我刚刚讲过，两岸的敌对对国民党是不利的嘛，因为你国民党永远东西，民进党的做法就是仇中害爱台嘛。那我们应该发展出一种和平爱台，真正爱台湾是因为两岸走向和平的。你看看最近的艺人事件，对不对？说小 S 或什么事件，搞得台湾的艺人怎么办嘛？我在商业上我必须要到大陆去工作，可是我这样子讲的话又被别人攻击。那为什么大陆的网页被激起来了？就是两岸的政治的互动，它会产生一些蝴蝶效应，而到了最后社会的舆论开始增长。所以你要问，你有两个可以问这些县市长嘛？就第一个，请问一下和平对于你这个县市将来的农产品、将来的观光客是不是比较更好？第二个，张老师的主张里面哪一点是所谓极统，哪一点是所谓偏激的嘛？我把白纸黑字都写出来，大家可以来检验嘛。不要看到和平就害怕，不要就把和平等同于红统。对，这是一个非常要不得的事情嘛。什么叫红统？红统的话，如果按照我的解释，就是相信中国共产党要统一台湾了。我们有这样子的吗？我们有这样子主张吗？红统就是马列主义是所有的核心的标准。请问一下，国民党谁会这种主张吗？对，可是在这个党主席选举，为什么说别人主张和平的红统？我张老师可以问你啊，你觉得两岸之间呐、啊，两岸之间现在的就是之所以会有敌对状态，或者说一些意识形态上面冲撞，除了民进党执政之外，你不觉得是两岸之间的问题不在于少了一纸和平协议，而在于彼此实力的落差，一去不回头吗？它的本质是实力的落差。的确，我跟你讲啊，的确，我如果我的主张啊，在马英九时期谈的话，其实更好谈。我们讲的实在话更好谈嘛。现在来讲是其实越来越困难，再不谈越来越没有办法。就像有些大陆人认为说，你台湾你实力差这么多，你已经在悬崖边了，我剩下一脚就把你踢下去，我还跟你谈什么和平嘛？这个是非常有的。而且你要谈和平，美国也说你搞什么和平嘛？你最好两岸的敌对对我美英也是有利的嘛。民进党也认为说两岸敌对对我民进党有利嘛。所以你要知道，对美国来讲，对民进党来讲，甚至对大陆某些人来讲，他认为没有必要啊。可是对我们来讲，我知道这件事很难，我当然知道很难，但是我也相信大陆也有些人，他希望两岸不要发生战争，毕竟这些人也是不是少数，因为最近北京现在的主流还不是武力犯台嘛，所以我刚刚讲这个事情，我当然知道很难，但是我要不要做？因为讲难听的，两岸的东西是我的生存问题，两岸要不要和平只是大陆发展的问题。请问一下，生存问题重要还是发展问题重要？当然，生存很重要。所以这件事情，我坦率跟各位报告，它是高难度的。但是你要不要去承担的问题？我的意思说，那因为现在我们的两岸的实力不对等，然后张老师表现的这么迫切，台湾需要和平，跟需要这纸和平协议，在你的想象当中，是我们迫切需要的。那我们彼此的需求就完全不对等。那中国大陆为什么要跟你签这个呢？好。对他来讲，如果今天在那个战略上来讲，如果签了和平协议以后，我现在站在他的来讲，整个他面对整个全球的战略空间就不一样了。因为现在美国来讲，现在台湾来讲，它是美国整个亚太战略里面非常重要的一环，但是两岸如果能够和平的话，对他来讲，他这个地方他就不必担心了。因为触痛他的最敏感的问题其实就是台湾问题嘛。你要了解，对于科技战、对于南海战、对于香港战这些东西，你跟北京谈的时候他都可以忍，可是香港问题他忍不了。我举个例子好了，假如今天美国够狠，他就在民进党的支持下，因为民进党一定会配合他，他来挑动一场两岸战争，有没有可能？发动战争的可能性太容易了。当两岸发生战争的时候，北京是不是一定要出手？我激怒你嘛，你一定要出手。一出手以后，美大陆即使你今天把台湾能够打下来，但是你也会陷在像阿富汗的泥沼里面，你大陆整个的国际战略形象整个会掉个5年到10年。我讲句来讲，美国如果只要牺牲一个台湾，能够赚取他5年到10年的战略机遇期，美国就够了。所以你要知道，台湾对大陆来讲，台湾处在这种敌对下，不见得是对他好的。一个和平发展的两岸，对他的战略来讲是非常重要的。那关键在于说，我们的和平协议里面签，能不能够签到一个比较相互平等的？那有空你看看我的文章嘛。我看过，可是我不能。那台北中国跟北京中国不是，那你搞错了。那个台北中国跟第一个，那是在2008年我写一个刍议，那是在两岸政府跟政府签的时候，我们不可能用中华民国跟中华人民共和国嘛。我不可能，他也不会接受，我也不会接受。那北京的中国是不是就是中华人民共和国政府？台北的中国是不是中华民国政府？好，这只是表达一个平等的概念，了解吧？因为写的是一个刍议，我写一个刍议，就是我们来讨论看看，用这个做参考。那我现在参加党主席选举，我另外提了一个版本，叫做《和平备忘录》的
草案，那个我用的是中国国民党主席跟中国共产党主席，所以说您可能被那个他们所误导了，他两个东西。那这个问题就来了，你没有执政，你签这个的意义是什么？第一个，我如果今天执政，那我就是签和平协定了，那我今天就是没有执政。但是我要表达出我国民党愿意跟共产党，因为共产党就是一个党政一体嘛，我跟你表达一个走向和平的一个善意，好不好？意向书，意向书没有任何法律约束力的，没有法律约束力的。但这就是像我刚刚讲，我还想去大陆设办事处，照顾我们的台商嘛。嗯，我表达我一个善意嘛，我们和平嘛。但是我将来执政以后，现在所谓和平备忘录的版本，就可以再经过讨论以后变成和平协议的版本。好，这是一个阶段。剩下一个问题，我听懂的意思，但是我的疑虑是在于说，就像《教父》的经典台词里面讲说，我会开出一个他无法拒绝的条件。但是江老师刚刚讲的，我的疑虑是在于说，台湾跟中国大陆的实力如此不对等，然后你表达了如此迫切想要签一个和平备忘录这样的需求，那我们的需求大于中国大陆的需求的时候，你的解释是说，对于中国大陆的战略发展，台湾会有一个不可或缺的一个和平的必要性。那这个部分是你想象的吗？万一中间出现落差的时候怎么办呢？因为它不是一个实打实的稳定结构啊。分两个层面来讲，当然这是第一个，是我们对判断的不一样嘛哈。你觉得我很急切，其实我也可以认为说，北京其实也蛮急切的。台湾有一个可以跟他坐下来，因为北京一直很想在一个中国的原则之下，就是他的一个中国，就是我说的整个中国或不分裂的情况下，能够进行对话。北京现在也需要他发展他内部很多的问题，对美国对他的逼得很紧。如果一个两岸能够有和平的迹象来讲，其实对他来讲也是有帮助的。第二个，你看的多维新闻今天有一个报道，就说他说张亚中或许是按下了武统的暂停键，就说他内部也会有很大的压力啊。对，台湾现在台独越来越严重，他的武统声音也很大，所以两岸之间有一点和平的迹象来讲，对他来讲也是重要的，对他来讲也是重要的，绝对对他有利的嘛。第三个，对我来讲，我如果今天对我讲对两岸所有的。毕竟大陆有14亿人口，真正还是有很多人认为说两岸其实是一家的，两岸之间不应该发生战争的。这种的声音，我们叫鸽派好了，和和平派好了，这种声音还是非常巨大的嘛，还是非常巨大的。我们不要因为这种事情就自我就放弃。所以对我来讲，我不是一种很积极，因为我是一个参选党主席的政策嘛，就是说我当党主席以后，我会去做这个事情。那我做这个事情，请你一下，我当然不可能毛躁的嘛。我谈判的时候，我旁边一定做过我们的外交部长，做过我们退休的陆委会的主委，国安会的秘书长，这个人才一定在那边谈，可能要谈个半年、一年到两年了。但是谈本身的过程就是一个善意的表现嘛，是不是？这是很重要，因为我作为外交官嘛，谈总比不谈好。我们不能永远假设别人不跟我们谈。那我们所应该提出的，就是说我提出一个合情合理的，我们摆在阳光下，大家看起来台湾讲的有道理啊。就我跟你报告一下，我这些方案，我到美国，到全世界，到美国十几个城市，到澳洲，到纽西兰，甚至到泰国演讲，所有的华侨都认为说，张老师，你提出一个真正是站在我们真的是两岸是中华民族的角度来讲，是很好的一个方案嘛。那剩下对方会不会接受？我刚刚已经讲，这不是一件很容易的事情，那我们就要经过慢慢的沟通，慢慢的说服嘛。那张老师，那我问你一个技术性的问题啊，很实际的选举上面技术性问题。你刚刚也提到，现在台湾这个台独的声浪是很高涨的，那所以你必须要对武统这件事情去尝试按下一个暂停键。对，好，那这样子的话，你到对岸去谈的时候，那对岸之所以会愿意跟你签，它里面可能会隐藏，就是有些政治前提在，比如说一个中国是必须的嘛，对，那终极统一也包括在你的选项当中吗？你会明白的跟台湾社会讲说，我签这个，然后可能对，可能我某种程度要承诺终极统一跟一个中国。我觉得先这样来讲，就是说他不会去跟你谈一个你这个和平备忘录会走向台独的。所以这是绝对不可能。那第二个问题，我要讨论说，我们中华民国宪法，我们对统一是什么样的态度？依照我们的宪法征修条文，我们是为了因应国家统一之前。换句话说，依照中华民国现在这个宪法，它基本上是统一，它是没有错的，它是一个政治正确的。我想这是可能的嘛？民进党，我常常讲，民进党你要挑战这个宪法，其实只要改一个字就好了，把中华民国的领土原来从固有的疆域、固有的领土改成现有的就可以了。可是民进党不敢改，包括蔡英文两次选总统向宪法宣誓，他要效忠的，所以他基本上他也不可能走向台独，走向台独违反宪法。但是我们做事情，我们基本上不可能把遥远的事情都讲完。所以我的看法就是说，我跟你北京，
我们谈现在只跟你谈敌对走向和平，但是我的宪法已经告诉你我会走向统一的，但是不是现在吗？我们慢慢解决这问题嘛。我现在跟你谈的不是统一备忘录，就是明天就要统一了，或者签了个叫统一。我跟你谈的是解决敌对状态，走向和平。和平完了以后，我们再来谈如何融合，或者我讲的 integration， 像欧盟一样如何整合。整合完了以后，对不起，再来谈统一前我们应该做什么制度的安排。这个时间可能是三十。可是郑老师，你有没有想过，现在统一统派这个声音在台湾的政治光谱已经是极小的一块了。所以这就是我们的问题嘛，因为我们长时间被民进党的政治教育下所灌输出来的。那我刚刚讲，所以民进党我刚刚说他的台独其实在骗人，为什么？因为依照中华民国的宪法，我刚刚讲依照中华民国的宪法，你毕竟现在是还是不可以走向分裂的嘛，对，不可以走向分裂，只是因为长久宣传这个统这个字已经变成被统，统已经变成被统，所以说就一盏统就是被统，那被统呢就变成红统，天下哪那么简单的事情啊？所以我的看法，我的参选其实很大的意义在，我要扭转别人的所谓的话语权嘛，我扭转他的话语权嘛，我可以告诉你说，所以我刚刚讲谈问题，我可以分得很细的跟你谈。所以老师，可是我讲个简单的问题，我们刚刚前面讲了谈了这个水果，那水果现在这些协议都不作数了，然后中国大陆过去那些绿色通道都不算数了，就是因为九二共识不存在。对，那九二共识一个核心叫一个中国，那你之所以你要到对岸去谈出一个结果，白纸黑字写下来一个中国，一定是内建在其中的共识啊。那如果这个拿回来，你觉得在台湾选举有可能一个中国已经败啦？有机会在我不知道国民党结构之外获胜。我不知道你对这个九二共识的了解是什么哈？对啊。那九二共识，我向你解释一下，其实九二共识它应该不叫九二共识，它是九二年的 mutual understanding， 相互之间的理解，相互之间的理解啊，它并没有一个白纸黑字，只是你说什么我说什么。好，那你说什么呢？你说坚持一个中国原则。郑老师理想很好，但是有没有市场又是另外一回事啊。不是，不要延长一小时，我们继续谈到五点。对，延长一小时，如果我都没讲到话，没有。其实我觉得这不叫理想，追求和平怎么叫理想呢？这是我们应该做的事情嘛。你想想看，你看阿富汗那个战争被别人用枪就给毙掉了，战争多可怕，战争的爆发是没有原因的，我想你们都同意吧，战争爆发没有原因的，一个风吹草动，一个突然间事情就爆发了。所以我今天张老师讲，我绝对不是一个政客嘛。我举个例子，政客是什么？比如我想你也同意吧，现在说我是台湾人不是中国人的大概60%超过。立刻订阅中天电视，支持监督的力量在中天，中天新闻不会消失，只会更强大。